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5月22，箴言4章24到25節安尼講：你的嘴毋通欺騙，你的嘴唇毋通歪曲是非，你的目睭着看直直，着注目看頭前。三個來祈禱，愛願嘴無欺騙，嘴唇無講歪曲是非，着注目看頭前的天父。願感謝你，主啊，願來到你的面前，尊重你至權無比的聖名。你是聖潔、公義、慈愛、甲信實的主。你的智慧遠過諸天，你的榮耀遍滿全地，你的信實達到穹蒼，你的慈愛永遠直直。主啊，你永遠掌權在宇宙中。阮要感謝你，學羅你，稱頌你的名。主啊，在這世界充滿濟濟的虛假、歪曲是非的聲音，濟濟人也常常因為情緒、驕傲、甲私欲來講出傷害人的話。主啊，求你保守阮的喙舌，互阮無講詭詐的話，互阮喙無講欺騙，也無講歪曲是非的話。主啊，幫助阮目睭着看直直，着注目頭前仰望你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